第一次在上海过年，真的是让我大开眼界。不知道的还以为口罩又封城了呢。街道上空无一人，就连个红色都没有。这过年主打的就是一个冷清。平日里拥挤的地铁，现在都可以在车上跳舞。我就纳闷了，上海人都不走亲戚吗？以往人潮汹涌的南京西路，此刻也只有寥寥数人。让你看一下现在的超市现状。以前往年过年的时候，这时候买东西是人山人海的，现在连超市都没人逛了，还有人来超市逛吗？哎，看这些年货都没人买了。中共官媒大力宣传今年中国新年市场繁荣，推崇电子拜年新风尚，描绘走亲访友、年货热销、庙会热闹的景象。然而呢，现实与官媒报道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大陆民众发到社交平台上的视频显示，各地商场、超市没人，街头是冷冷清清，水果礼盒都卖不动，连大上海也没有年味儿。有网友质疑，上海人过年不走亲戚吗？有分析认为，中国经济不景气，各公司裁员降薪，老百姓对未来没有信心，不敢消费。今天我们就来聊聊相关的话题。根据自由亚洲电台报道表示，北京门头沟居民王女士告诉记者，当地市场很冷清，许多蔬菜店在中国新年前1周就停业了，大年初7后才恢复营业。现在市场商场里面没有人，往年鞭炮不断，今年鞭炮稀稀拉拉的几声响，商场摊位凋零，这不是一家两家，几乎是普遍性的。逛菜店开到年27、28，今年他们提前10天、7天就关门了，最早也要到初7、初8开张。博主小叔叔表示，大年初5他去超市，一路看到街上店铺都没开门，超市门口也看不到几个人。这2年实体也真难啊！今年过年大家好像都把假期延长了，年前还有10多天就有好多店铺就已经关门了。年后今天初5，我去超市这一路上没有一家店是开门的。往年初3、初4就有很多人回来把店开起来了，生意不好就在家多玩几天了，过来开起来也没什么太大的生意，还不如好好的在家多陪一下亲戚朋友、孩子、父母。真没想到啊，今天正月初4，营业战况呢，竟然连平时的营业额都不如了。今天来买礼盒的人真的是少之又少，街道上呢连人都没几个了。我昨天还说我今天不想摆礼盒了，看到别家又摆出来了，我又不死心的拿出来一堆，没想到真的是啪啪打脸，一天呢都没卖出去几件礼盒，真的是太丢人了。好多老板呢也都在反映，现在春节的营业额是一年比一年更差了，尤其是礼盒更是卖不动了，还能遇到那种疯狂降价的顾客，真的是就差白送他们了。山东居民陆女士在大年初3接受采访时告诉记者，今年过年市场萧条，人流稀少，气氛远不如以往，因为大家收入减少了，经济环境不容乐观，大家都在说2025年经济情况更不好，所以在花钱的时候不像以前。我认识一个水果店老板说，和去年比较，顾客购买力下降了2/3。他说有很多贵的好的水果不敢进货，进些民众能接受的价格范围之内的水果，那么即使这样卖的也是不好。陆女士说，大部分居民对年货抱着可买可不买的心态过年，于是呢，市场出现商铺滞销的情况，没有特别需要的就不买了，有选择就舍弃。今天大年初6啊哈喽大家好，我是虎哥。蟑螂局啊，涨价是涨了，但是啊，搞不动。看看昨天一天就搞了这么一个小窝，货还多啊，人流量也不行哈，人流量我觉得要初八以后人流量才能多一点。现在人流量太少了啊，市场凉凉啊，基本上没有人，温度也低哈，今天降温，今天-5度，明天-7度。做生意啊，讲究的是人品啊，人品好了哈，做生意有以下4种特征：第一，实实在在，不缺斤少两；第二啊，不怕吃亏，也不占人便宜；第三，说话算话啊，言而有信；第四，心怀感恩，知恩图报。你跟这样的人合作啊，做生意不怕翻车，因为善良诚实的人背后都有老天保佑着。上海过年也是冷冷清清的，由于中国经济下滑，
加之当局对外资企业的打压，导致大量外资企业撤离，外国人几乎都走光了。中国的富人阶层也在纷纷逃离，润到海外。今天我带大家看一下上海过年的街道啊，冷冷清清的，你扔个棍子你都不要担心砸到人的。坐公交车的话，你一不小心就自己独享一辆车了。马路上我觉得你抬一个床在上面睡觉都可以，安全的很呢。用我同事的话说，现在你看到一个人啊，你都感觉到稀奇的很。在上海过年实在是太无聊了，一点年味都没有。吃串补没了，夜市也没了，什么吃的都没有，连篮球馆也是关着的，马路上也没几个。身边的朋友不是出去旅游了，就是回老家过年了，太无聊了。我真不知道还有这么多天该怎么办了。上海浦东机场这边都没有人啊，我不知道以前什么样啊，有没有小伙伴知道？那么我呢要去泰国啊，这边去泰国的人啊也不多，我给你看看啊，一直到那边那么远才有，也就我估计20-30个人。这个网上说啊，说上海的韩国人多，但是我也没看着，可能上海太大了啊。上海目前的真实情况，你听了可能会吓得跳进黄浦江。上2天打车呢，我跟司机聊了会儿天。他说呢，网约车司机跟外卖小哥的流水少了很多，大企业呢在裁员，小公司陆续倒闭，很多办公楼现在空置，来打车的上班族都变少了，回到家呢也开始自己做饭不点外卖。上海的房子呢也卖不动，二手市场不乐观，只要你降价少呢，根本没人看，有钱人呢把钱存了银行不消费，真正想消费的呢没钱，现在市场内卷非常严重。你们好，这里是上海超市，那么大，几千个品牌啊，在这样看不到边的这个超市，那么大，现在这个时间都没人，现在生意真难做的，就看不到边的超市，你看看，就看到只有1-2个人，我还是过来过来走走，看什么东西需要买一点。哎呀，大超市，大投资，连人都没有，现在赚钱真难赚呗。超市是很大，户也很多，也就是这里是上海这里也算最热闹的地方了。那么热闹的地方就没人，你看超市真的难开的，看不到边，你看看多少大。中国新年期间，居民消费态度明显趋于谨慎，这是中国经济环境和社会变化的综合反应。近年来，企业裁员，收入不稳定，失业率上升，使得许多家庭不得不减少非必要消费。今天是除夕夜，我们都不上班了，所以说起来就有点晚。年夜饭的东西其实都买完了，今天再去一趟沃尔玛，把辣的东西再买一买。今天是除夕的原因吗？还是受大环境的影响，今年的销量就没有去年好呢？就是这个超市一点人都没有，我们就快速的买点东西，然后就回家了。回到家，我用最快的速度把屋子都收拾了一遍。虽然是租的房子，我们也要干干净净的过一个年。想想这一年是我们有史以来收入最低的一年。我老公是房地产行业，可以说我们经历了房地产行业从最鼎盛的时期到现在最低迷的时期。之前所有人手里的房子，现在只要是卖就必赔。房地产好的时候，我们年底光拿奖金就拿了25万，平平常常也有10万，直到今年一分没有。你说这个落差谁能受得了？他周围的同事有很多都面临着降薪裁员，我觉得现在有份工作真的就不错了。今年春节，我和老公成了第一批不敢回家过年的双失业夫妻，这身份就像一道沉重的枷锁，把我们的生活困得死死的。别人回家过年，之前原本温馨又期待的事，变得纠结和恐惧。就在失业前，我们刚刚咬牙买下了属于自己的房子，本以为从此能在这座城市有个安稳的家，开启幸福的新生活。命运却好像故意和我们作对。去年年初我丢了工作后，我还安慰自己，咬咬牙，日子总会好起来。可是几个月后，老公所在的公司就像大厦顷刻之间倒塌，几乎所有员工都失去了工作，而且还被迫签订不平等条约，不仅没有赔偿，还被扣工资。那一刻，我们的生活瞬间陷入了黑暗。为了节省开支，我们已经很久没买过新衣服，也没出去吃过一顿像样的饭，每一分钱都要精打细算，每一笔开销都要反复斟酌。有时候
我会忍不住问自己，为什么生活突然变得如此艰难？我们明明已经很努力了，为了这个家拼命奋斗，却还是被生活狠狠击倒。我98年，几年26岁，普通农村家庭出身，没车没房没存款，在成都生活了3年，现在失业已经1个月了，找工作四处碰壁，我终于决定回家摆烂了，告别城市的喧嚣和城市的巨大压力。这1个月以来，每天都很焦虑，盼望着能早点找到工作，每天一睁眼就投简历约面试，然而每天都是失望而归。昨天晚上一直失眠到深夜，我一直在想，我在大城市有什么意义呢？每个月挣的钱交了房租，日常消费基本上就不剩下什么钱，一年到头来也存不多少钱，再加上今年换工作频繁，东窗西久，仅有的积蓄也没了，还是回到那个小乡村好，告别大城市的内卷，还能见到1个月都很难见到的蓝天，还能吃到妈妈做的面条，还能时不时约3、5好友一起吃饭。所以今天我决定我回家了，开启我的摆烂生活。博主小鱼说，他家是东北特别小的一个县城，他不喜欢那里寒冷的天气，也不喜欢一下雪就变得泥泞的道路。长大以后，他外出打工，因为他想去看看外面的世界。今年回家很早，因为自从8月失业后，我就一直游荡，在大理旅居了几个月后，决定回家过年了。但是我却有点忐忑，怕回家面对亲戚的闲言碎语，也怕看到父母失望的目光。忐忑中的苛责没有如期到来，踏上家里土地的那一刻，我突然就明白了落叶归根是什么意思。回家这些天，我最常做的事儿就是去赶集。你能在集上看到很多只有东北才会存在的东西，比如冻梨、冻柿子、大碴子，还有可以直接放在室外卖的汤圆，各种冻货。还在姨姥姥家杀猪那天去吃了正宗的东北菜，这些浓油酱汁的菜在其他任何一个省份都找不到，只有东北才能诞生。在这个一说话就吐出哈气，车窗上会结出冰花的地方，久违的归属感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